全自动洗衣机没通电也在进水，一般洗衣机都是通电按启动以后才会进水，但这个洗衣机还没通电的情况下，它也在滴水，只能说明电磁阀有问题。这种电磁阀一般都是卡渣子了，一般坏的还是比较少，像皮碗坏的也很少。如果是电磁阀坏，主要是不能进水。把管子拆下来看一下，电磁阀里面也不怎么脏。现在把后面这块盖板拆开，拆开就能看到电磁阀了。这后面只有2颗螺丝，螺丝拆掉以后，从后面往上面抬就出来了。现在就可以看到电磁阀了。这个电磁阀和一般的电磁阀不一样，这个是零体的，这个是一体的。像这种电磁阀如果坏掉了，只要换线圈就可以了，其他东西都不用换。这个电磁阀已经拆下来了，和进水盒连在一起的，需要把这4颗螺丝拆下来就可以看到了。看一下里面堵了什么东西。拆这个套子的时候要注意，里面还有一个弹簧，有一个顶的，弹簧不能搞掉了，弹簧搞掉了到时候也控制不住，弹簧掉了它也顶不了，就会出现漏水。现在把这个皮碗拿出来，皮碗拿出来以后，我们看到里面有青苔在里面，这种都是自来水水管里面积了好长时间的青苔，只要把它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这一块拿出来了，里面的还有，把里面的全部清理干净。现在看一下这里面干净了没有了，上下都已经干净，现在可以装回去了。装上以后没有问题，没再滴水了。现在再通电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控制水。可以了，有水流出来了，能正常控制。